可以保血小康。第十九届毕业典礼现在正式开始，现在请各位起立，并以热烈的掌声欢迎今日的主礼嘉宾进场。Thank you.
座。歡迎各位嘉賓、家長出席海怡寶圈小學第十九屆畢業典禮。咦，文秋，你做咩拎住咁大個盒嘅？盒入面載住啲乜嘢㗎？乜你哋唔知道今日畢業禮嘅主題係海報人的禮物咩？我準備咗好多禮物送俾即將畢業嘅學兄學姐，係唔係好符合今日嘅主題呢？禮物？咁你準備咗黃金定唔鑽石啊？計我話咧，黃金就要捉四條狗，如果係鑽石咧，至少都要一卡啦。講呢啲，我哋講心唔講金噶。文秀，你真係有心啊！咁你究竟準備咗乜嘢禮物啊？子晴、少亨，禮物咧就唔講住，賣個關子先。好，咁禮物就陣間先拆啦。我知道有一個好重要嘅嘉賓嚟咗喎。今日我哋好榮幸邀請到和富社會企業會長黎忠德博士嚟臨擔任主禮嘉賓。多謝李博士在百忙之中撥勇出席今天的典禮。除了李博士之外，各位畢業同學的家長、老師和同學，為了祝賀各位學兄學姐完成這六年的學習生涯順利畢業，都抽空出席今天的畢業典禮。你說我哋呢個海寶大家庭係唔係好温馨、好温暖呢？其實我今年都畢業啦，心入面真係好唔捨得海寶呢個大家庭啊！唔使怕，我哋而家生活喺資訊發達嘅年代，大家都可以隨時聯繫。就算畢咗業，各位學兄學姐仍然都係海寶人。好啦好啦 ，The show must go on。現在請大家以熱烈的掌聲有請海怡寶圈小學校監歐爾文修女上台，為我們致歡迎詞，有請歐修女。尊敬的和富社會企業會長李忠德博士、太平紳士，各位嘉賓、各位校董、各位家長、各位老師、各位同學，歡迎大家莅臨海怡寶圈小學第十九屆的畢業典禮。本人僅代表全校的原生特別感謝主禮嘉賓李忠德博士為畢業同學授勤和訓練，令到本屆的畢業典禮是生色不少。同時我都要歡迎和多謝我們的校董黃美美修女、尤麗明修女、朱曼華先生、楊舒銘先生、謝永文女士，以及家長教師會主席李嘉慧女士、校友會主席周傑森女士，為畢業同學頒發各種的獎學。而今日的主禮嘉賓是和富社會企業會長、和富塑化集團主席李忠德博士。李博士是出生在香港，在國外接受了高中和大學的教育，1973年回到香港之後就投身在這個塑膠行業，經過個人的努力奠下了良好的事業基礎。在70年代的後期，他開始參與社會服務，熱心公益，為彰顯社會和諧出力。在90年代的中期，本著取諸社會、用諸社會的宗旨，銳意將社會服務企業化，啟動了和富社會企業的運作，運用企業效益的管理模式去提供社會服務，有效地運用有限的資源，讓更多有需要的市民受惠。在1996年，他成立了眾恩護理院，第二年創辦了和富慈善基金，以培育年幼關顧長者，建設更美好的香港為抱負。
推行專業以及可持續發展的社會服務，範圍包括青年發展、學校教育、長者護理以及仁愛服務，以宣揚人和家富、民和國富的信念。踏入了21世紀，李博士在不足20年之間獲得政府頒發童子經、銀子經、金子經的勝章，以及聖約翰做捐助分校。近幾年又獲得到香港浸會大學、香港城市大學頒授榮譽博士學位，而香港城市大學職業訓練局以及香港理工大學更加頒發給李博士榮譽院士以及大學院士銜，以表揚他在各項公益事業上面的傑出貢獻。而本校連續兩年與香港城市大學合作推行的正向教育計劃，背後就是得到和富慈善基金提供的經費支持。而計劃是透過設計校本課程、講座和活動等等，是讓老師和同學都了解、體驗正向教育的精神，又教導同學去發揮個人的性格強項，提升個人真正的快樂感和幸福感，讓有足夠正面能量去面對生活的挑戰。由於基金和城大的合作，讓我們校本正向著這個教育得到有系統的這樣去展開這個正向教育。今天李博士在百忙之中抽空出席，而且為畢業同學授評和訓勉，我們感到非常榮幸。相信以李博士的視野和人生閱歷，稍後他的講話一定令畢業同學以及在座各位得到啟發。多謝你，李博士。在這裡我要多謝和歡迎在座各位嘉賓出席我們的畢業典禮，正好表示你對我們的支持和關愛，更加鼓勵我們要不斷地去實現保血會的辦學精神，將基督的仁愛、犧牲具體地實現在我們的教育工作之中。盼望你們繼續支持海怡保血小學的發展，鼓勵我們不斷地為教育而努力。我都特別歡迎和感謝今日畢業同學的家長，恭喜你們，你們的子女已經完成了人生很重要的六年小學學習階段。感謝你們六年前對學校的信任，將子女交託了給我們管教，同時亦感謝你們的出席，去親臨見證子女的小學畢業的重要時刻。你們的投入充分體現了你們對子女的愛和對教育的重視。雖然學校對同學必定具有很大的影響力，但是父母在子女的成長路途上面亦都擔當著很重要的角色。你們陪伴著子女的成長，分享他們在人生路上的喜與悲，相信家長在未來的日子裡面都會繼續支持他們，使同學在充滿愛和包容的環境當中茁壯成長。各位老師，多謝你們對教育使命的承擔，認同我們海怡保血小學是以服務顯愛心、學教啟潛能的教育理念，共同攜手合力去推進全人教育，開拓學生的學習領域，啟發他們的創意思維。海怡保血小學的教師團隊承諾為莘莘學子提供優質的全人教育服務社群，去見證基督福音的喜樂，培養適應21世紀的精英。我們會加強合作，自我增值，追求卓越，為海怡保血小學再創佳績，
而各位畢業同學，恭喜你哋！經過咗多年嘅學習，你哋終於完成咗小學嘅學習階段。喺呢個時刻，你應該心存感恩，感謝多年嚟為你哋無私奉獻嘅父母，感謝春風化雨嘅師長，感謝從小同你哋一起學習同成長嘅同窗。今天之後，喺未來嘅人生路上，就算面對幾大嘅困難，你哋都會將呢啲困難視為一啲成功嘅踏腳石，朝住目標同埋理想繼續堅持落去，千萬唔好輕言放棄。我哋要將困難視作為一種挑戰，將失敗視作為人生嘅經驗，以正面、積極、樂觀嘅態度去面對每一日。困難其實就係磨練我哋心智嘅一個良機，亦都係讓我哋成長嘅養分。各位畢業同學，希望你哋離開母校之後，繼續秉承學校嘅優良傳統，銘記志意勇節嘅孝訓，作為處世待人嘅指標，去發揚母校以你為榮、你以母校為榮嘅精神，去彰顯海寶人嘅特質，時刻銘記信靠上主，時時懷住感恩嘅心，以積極嘅態度昂首迎接未來嘅新挑戰，締造美好嘅將來。呢度亦要多謝各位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各位負責嘅老師、職工同埋各位表演嘅同學。最後再次歡迎大家嘅莅臨，且祝願各位畢業同學有美好嘅前程、豐盛嘅人生。在座各位身心康泰，生活愉快，天主保佑。姐姐，我好羨慕你啊！你人又靚，心地又好，讀書又叻，琴棋書畫樣樣皆精，再加上斯文大方得體，你真係我哋學習嘅好榜樣啊！浩洋，你客氣啦，雖然係事實，哈哈。其實咧，天父創造我哋每一個人都有我哋自己嘅獨特之處同才能，好似你咁啊！你的性格強項咪就係觀察力強咯，又有眼光，唔係咁多人都可以揾到曬我身上嘅優點噶。你哋講得好啱啊！其實要活出豐盛嘅人生，就要好好運用我哋嘅性格強項。無論我哋遇到任何困難，我哋都要積極面對，迎難而上。正所謂失敗乃成功之母，未試過失敗，又點會嚐到成功嘅滋味呢？我相信各位六年級嘅學兄學姐，喺呢六年嘅學習生涯入邊，一定有過唔少嘅深刻體會。學兄學姐嘅學習生活可以順利完成，除咗爸爸媽媽、老師同同學之外，慈愛嘅天父每一日都會陪伴住我哋。天父有時候為咗磨練我哋嘅鬥志，都會俾啲任務挑戰下我哋噶。現在就讓我哋一齊感謝天父，向天父祈禱，祈求上主賜俾我哋今屆畢業嘅學兄學姐有更大嘅信心同毅力，去克服同面對將來嘅各項挑戰。現在請各位靜一靜，修練心神，就讓我哋一齊誠心向天父祈禱。今日係六年級同學嘅畢業禮，喺過去嘅六年，畢業同學喺海寶嘅懷抱中，領受天父嘅慈愛同埋恩典，藉住師長嘅悉心教導同埋照顧，努力學習，健康成長。除了學到知識，同學還學習在生活中實踐愛德，關愛別人，成為天父給人的禮物。現在就讓畢業同學代表帶領我們祈禱，祈求天父在往後的日子中繼續光照祝福我們學校和畢業同學。請各位起立。
我哋要喺遇到挑战嘅时候无所畏惧，努力不懈，凭住勇气奋战到底。节制，我哋做事唔好过度，要懂得自我节制，做一个忠于自己良心同社会责任嘅人。学弟学妹，今后你哋喺母校要继续努力，坚守校训，跟随我哋一样，做到学校以我为荣，我以学校为荣。愿海儿补血，薪火相传，永不熄灭。学生学子。重要时刻，恭喜你哋毕业啦！你哋即将离开我哋嘅大家庭，踏上人生嘅新里程。我哋向各位学兄学姊承诺，我哋会努力学习，听从师长嘅教导，做个出色嘅海儿补血小学学生，以发扬学校志而。勇志的精神。在这里我谨代表全体留校的同学，祝各位学兄学子鹏程万里。你呀、啊、我开始有点不舍得了。富阳哥哥，我们都未毕业，你这种不舍得的感觉会不会早了少少啊？不舍得的感觉是不会分早定迟的，我只是知道到我毕业的时候，我一定会很不舍得这六年里陪伴我上进甜酸苦辣的每一位老师，为我们服务的工友姐姐，还有默默为我们服务的校务处书记。现在是资讯发达的年代，只要多些留意学校网页、校友会的最新动态，就可以随时回来学校参加下活动，探下老师，还可以和同学回味下小学开心的日子。讲到活动，今年各科的老师设计了很多既好玩又富挑战性的活动给我们，不但扩阔了我们的视野，而且亦都丰富了我们的学习经历添啊！事不宜迟，不如我们一起欣赏以下播放的校务报告，回顾今年精彩的校园生活和各位同学的出色表现啦！2018至2019年度校务报告，我们的关注事项。在2018至2019年度，学校以优化课堂教学，促进自主学习及培养正向价值观，以海保人为己任为发展重点，透过各个学科训辅及活动多方面的配合，以加强学生的学习效能。我们的教师专业发展，本学年为了配合正向教育的发展，在2018年10月3日、12月5日、2019年3月27日，邀请香港城市大学应用社会科学系正向教育研究室的郭先生和他的团队为教师分享，让教师更加能够掌握运用正向价值培养学生的方法。本校全体教师在2019年4月17日参加办学团体保血女修会，举办由清洁社工麦少珍、吴冠美、叶锦希主持的讲座，主题为如何处理刁难投诉的家长。在2019年5月16日，本校全体教师参加了香港天主教学校教师日，主题是让小孩子到我跟前来，会上聆听了多位讲者的分享，提醒教师无忘初衷，继续发挥对教育工作的热忱。此外，本校为教师提供联谊活动，加强沟通，提升团队精神。我们的合作伙伴，本校家长教师会了解家长需要，提供不少活动，有环保校服义卖、亲子旅行、亲子兴趣班、家长义工聚会。
並安排家長講座，以親子溝通為題，而本校家長亦積極參與學校活動，如運動會、嘉年華會、全方位日、stand day 等。同時，本年度亦一如以往開放課堂與家長觀課，家長均表示欣賞。本校校友會致力為凝聚校友力量，協助母校發展，並促進校友與學校間之聯繫及合作。本年度為校友提供不同活動，如燒烤及球類活動等。我們的學與教，授人以魚不如授人以漁。本學年學校以促進自主學習為其中一個關注事項，我們積極培養學生的自主學習能力。學校課展組和各個學科均為學生創造自主學習的機會，教授學生自主學習的策略。電子學習方面，本校的資訊科技教學發展已有多年的經驗，除了在課程中加入學習活動外，為了更有效推動自主學習，我們利用電子學習進行翻轉課室的教學活動，透過 Google Classroom 的應用培養學生的自主學習能力。本學年繼續於各學科中進行不同形式的 Google Classroom 學習活動，讓學生進行預習及延伸學習。此外，本校繼續參與由香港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贊助的小學創意電腦編程計劃，於小四至小六推行運算思維課程，以加強同學的邏輯運算思維和解難能力，並藉此增加學生對創新科技的興趣和學習。課堂上，同學對課程內容極感興趣，積極投入學習。在 STEM 教育方面，為了促進學生探究式學習，強化學習動機，並且配合 STEM 教學，本校成功申請教育局校本支援服務，獲課程發展處高級課程發展主任黎允善先生到校為五年級的老師進行共同備課、觀課和評課。此外，更加為全體常識科老師提供有關高階思維和專題演習的工作坊。黎先生更加着力于带领老师将 STEM 教育的理念带入常识课堂。除了专业发展之外，本校在4月4号举办了 STEM Day， 让各级体验科学探究的乐趣，并且懂得有创意地运用科技解决日常生活入面所遇到的问题。从特定的主题开始，学生需要收集资料、经历探究过程、修订和反思，最後的製成品以緊張刺激的比賽作結，引導學生從多方面體驗探究的過程，認識公平測試的原則。在進行活動期間，師生反應正面，同學積極投入學習，我們更加邀請了家長義工的參與，令到當天的活動得以順利完成，亦都加強了家校的合作。在主題學習方面，本校的課程發展一向緊貼教育的發展趨勢，設計合適的課程，提升學生的學習興趣和成效。本學年課展組於2019年3月21至22日一連兩天舉行全方位學習日，家在香港，為擴闊同學的視野，培養觀察、聯想、創造能力，提升同學對香港歷史和文化的認識和歸屬感。在全方位日中，我們邀請香港花式跳繩會的成員分別為同學示範及介紹各種花式跳繩的技巧。此外，音樂科亦為小四至小五的同學舉辦聽流行曲認識香港的講座，這兩個講座亦讓有興趣的家長一同參與。此外，課展組的時光隧道學習活動要得家長義工的協助，使活動順利開展。其中的懷舊物品展覽更得到家長的鼎力支持，借出珍藏，讓同學對昔日香港的生活、文化、風物有較深入的認識，從中體現家校合作的精神。在境外交流方面，本學年的境外學習配合教育局推行的第二姊妹學校計劃進行，本校的校長和五名老師帶領32名同學在2018年12月17至20號前往姊妹學校寧波大學附屬學校參觀交流。
本校學生更加需要負責設計多個攤位遊戲，帶領姊妹學校的同學介紹香港的文化特色。從活動入面，同學擴闊視野之外，亦都提供學習待人接物的機會。在4月13日至16日，本校五名老師帶領34名學生前往韓國首爾進行為期4日的境外學習活動，以豐富學生的學習經歷、擴闊視野和增廣見聞。同學在過程裏面，除了參觀多個著名景點之外，亦都進行了多項 DIY 的活動，例如學習 K-pop 舞蹈、製作成片等等，深入體驗當地的獨特文化。我們的校風與學生支援，本年計劃旨在培養正向價值觀，以知足常樂及自省寬恕為核心，並鼓勵學生以懷好心、說好話、做好事的態度去待人處事。學校為此安排了一連串活動，如於各學科加入相關主題的課程及活動、海報增值卡、你的紅風包等，又透過組會的老師分享，讓學生從小故事、短片等培養知足常樂及自省寬恕的品德修養。學校是一個群體，因此我們非常重視師生關係和彼此的溝通。透過班級經營的工作，我們的約定與學生訂立班規、一人一職、級制秩序比賽、小一慶滿月等等，借以加強學生對學校、對班級的歸屬感。訓輔組又安排全校學生參與做一件讓我家更美的事。我們鼓勵學生視自己的班為自己在學校的家。開學初，由班主任同學生一起扣上我自 like 班賞，班賞呈現了每個家的不同個性和特色。其後又安排語種樂、感恩場和好句獻給你、我想對你說活動，讓同班同學彼此分享開心事、感恩事，以名人好句互相勉勵和支持。透過不同的活動，讓學生在家分享愛、愛分享。本學年的生日會，我們除了安排老師及學生以寫制形式拍攝短片，給予壽星仔女最誠摯的祝福外，更讓壽星仔女填寫心意卡，讓他們接受別人祝福的同時，亦可成為他人的祝福。另一方面，我們期盼全校師生能夠分享愛、愛分享，因此安排老師輪流錄製影片，公開讚賞同學或班別，對學生的好行為、好品德予以肯定，又鼓勵師生填寫海報增值卡，讓師生之間互相欣賞及關愛。本學年又推行我是小天使行動，讓五年級全級同學化身成為一年級同學的小天使，協助小一同學抄寫日誌、整理功課。透過視線行動，讓小五學生體驗服務學習帶來的樂趣與滿足感，讓小一學生感受哥哥姐姐的關愛。我們關心學生不同的學習需要，學習支援組安排相關的訓練小組，例如小小言語治療師、智力小人類、弱讀成長腦等等，讓學生掌握所需要的技巧，有信心地面對自己的不同學習需要。同時，訓輔組亦都按各級的成長需要安排活動，例如小四義工訓練，課程集中增強他們的心靈健康，讓他們發揮個人潛能，成為積極關愛的大使，並且在義工服務入面實踐出來。我們又為小六安排星中面試講座、星中模擬面試和星中八達通小組，以增強他們的表達技巧，並且培養正向思維能力，為星中作好準備。德工組亦都善用課外活動時段，安排不同的專題講座，例如正向體驗、和諧校園齊共創、推廣閱讀、一個都不能少巡迴話劇劇場等等，讓學生透過同課堂不一樣的形式去學習。學生全神貫注、投入欣賞，與講者、演出者互動氣氛熱烈。為了給予學生發展才華及提升自信的機會，活動組推行五間大放送活動，學生報名踴躍，反應熱烈。我們又安排學生擔任活動司儀，讓他們主持整個節目，帶領同學融入演出。同學的表演亦見多元化，有魔術、
跳舞、樂器演奏、功夫等，讓欣賞的同學如痴如醉。今年更於每次活動中加入師生互動環節，一起高歌，一起拍和，掌聲歡呼聲如雷貫耳，熱烈程度媲美如紅歌聲的演出。天主的愛豐富了每個人的生命，我們期盼學生能夠感受天主的愛，銘記天主的教訓，在生活裏面實踐愛，作為愛主、愛己、愛人的人。中培組透過課程、禮儀、宗教活動，讓學生認識天主教教育五項核心價值，協助他們建立正向的價值觀和培養海寶人的素質。本校除了設有校牧進行牧民工作之外，又在校園角落張貼金句、聖賞，提示學生福音處處。本年更加鼓勵學生參與真理的說話培訓遊戲，透過金句認識天主的話語，並且學習聖經的教導。我們採用全校參與的模式，除了每日早禱、飯前和課後祈禱之外，更加安排全校師生參與開學比賽和各項宗教禮儀。中培組每年為學生舉辦各項宗教活動，例如和華富村寶血小學合作聖戰之光活動，主題為耶穌同彌拉。時次活動透過祈禱、遊戲、Action Song、影片欣賞和分享，讓同學明白天主是我們的良師益友，他以自己作我們的榜樣，帶領我們實踐天主的話。在四旬期，我們以佛可教人小看你年輕為主題，透過早會、祈禱和不同的活動，例如貧富午餐，讓同學學習珍惜、感恩、分享，學習以耶穌基督為榜樣，向有需要的人貢獻自己的力量。我們的學生表現，本校秉承辦學宗旨，服務顯愛心，學教啟潛能。除了在不同的學科為學生提供課堂的學習外，更透過課後及課餘的時間為學生舉辦不同類別的活動及比賽，讓學生從中學習和體驗，藉此擴闊視野和豐富個人的學習經歷。本年度學生在校外比賽的整體成績表現優異，在不同的範疇均獲得優異的成績。音樂方面，在第22屆南區小學音樂大賽獲得優異獎一個，聯合大賽獲合唱人獎一個及手鈴手鐘人獎一個。視覺藝術方面，在第5屆全港小學校際繪畫比賽獲得亞軍和優異獎各一名。IYACC 第8屆國際公開繪畫大賽獲季軍一名，復活蛋設計比賽獲全港冠軍一名，港鐵公司學界環保獎勵計劃功少啲慳多啲海報設計比賽獲季軍一名及優異獎5名，更加是其他項目比賽一共獲得獎項48個。體育方面，在跳繩球心校際花式跳繩比賽獲小學粵語組全場總冠軍一個，2018-2019年度全港跆拳道觀摩邀請賽冠軍一名，季軍兩名。南區森林田徑比賽2018冠、亞、季、殿軍各一個。鎮強杯小學乒乓球邀請賽女子組殿軍一個，男子組亞軍一個。港島西區小學校際田徑比賽獲冠、亞、季、殿軍。科會杯青少年慈善足球賽蝶賽殿軍一個。香港學校舞蹈節中國舞高小及兒童舞均獲甲級獎。此外，在其他校際比賽裏面亦都獲得優異獎。學術方面，有9名學生分別在第70屆校際朗誦節英文和中文個人讀誦取得冠、亞和季軍，90名學生取得個人優良，7名學生取得良好獎。普通話集訓和英文集訓隊均獲得優良獎。普通話集訓小組在2019年粵港澳姊妹學校中華經典美文共同比賽裏面獲得技巧與流暢度優異獎。智能家居解難挑戰獎 Michael Beat Smart Home Challenge 三等獎三名。2018閱讀 KOL 自拍短片創作比賽亞軍一個，在多項奧林匹克比賽裏面更加獲得出色的成績，包括冠、亞、季、金、銀、銅等等的獎項。以上的成績是老師和學生共同努力的成果。
期盼我哋嘅學生繼續堅守我以學校為榮、學校以我為榮嘅精神。睇完校報報告之後，真係令我回想起今年好多開心嘅回憶。呢啲開心嘅回憶一定可以成為學兄學姐嘅其中一份畢業禮物，能夠成為海報嘅一份子，真係我哋嘅福氣啊！係啊，相信各位六年級嘅學兄學姐一定會將喺海報嘅難忘回憶永久保存喺心裏面，面對新嘅學習階段都會秉承海報人嘅精神，透過分享愛，愛分享，將歡樂帶到去新嘅學習環境，並將愛與歡樂延續落去。跟住落嚟咧，我哋好高興邀請到和富社會企業會長李忠德博士為我哋致勉詞及授貧，有請李博士。哇，你好！首先好多謝個同學咁啊陪我上嚟，我真係好開心。意思咧，我係個公輩㗎，我有三個嘅老師。今日好開心啊！就你小學咧就邀請我過嚟。我好開心入到嚟咧，我見到咁多同學，你哋個笑容，咁多家長同我一齊，都好難得嘅有次俾機會我咧，即係分享一下我自己嘅感受。咁我第一好多謝我哋校監歐修女、校董洪修女、洪修女，各位校董同埋同學、家長同埋老師，今日可以同我一齊喺依個嘅好有意義嘅畢業禮。頭先我好多謝歐修女介紹咗我自己嘅經歷，六十幾年嘅經歷。咁啊，據聞係件事，我好緊要覺得喺香港出世，即係我個年代有啲而家係啦，唔喺香港出世。咁我點解覺得呢樣嘢對我咁緊要咧？咁啊，就香港係我家。我今日做咁多喺香港，亦多做翻少少服務，都因為我係對香港有個好緊要感情。覺得好緊要嘅。咁頭先我想講到，喺同學喺度，最緊要你有個感受，對自己家人啊，唔知爸爸媽媽、兄弟姊妹啲朋友，同你自己社會，我覺得呢個感情係最重要嘅。不斷喺度介紹話嗰個愛，話感恩，好同意個學校嗰個理念，俾同學覺得你喺任何嘅地方，你應該有感恩，應該有愛。咁啊，我都覺得好重要啦，因為啊，頭先黃友講陳校長有原因，因為有一樣嘢，我覺得大家都覺得好重要，就問個校長個名，德才啊。咁我覺得佢父母好有眼光啊，因為最緊要培養任何個青年人，我哋相信佢有才、有德、有堅毅。我哋相信教育同我哋到每一個人在座都覺得呢樣嘢，我哋希望我哋學生青年人嘅應該每一個人可以做得到，有才能，但係最緊要佢得個德，呢個品德都一定好緊要。我相信你嚟間學校入個社會，個社會個文化同埋個發展係好緊要，但喺發展中。你嗰個文化，個德育文化係好重要。我相信呢間學校，我同同學講一樣，你哋不斷喺度準備。我的人生咧，我不斷喺度準備我自己。好簡單，我未嚟喺呢度同大家分享我諗法咩？我要準備一下，補血佢哋個教學理念係乜？覺得好緊要㗎，所以我都要準備嚟到同大家諗下呢個理念。對學生幾緊要，我都知道德育辦校個理念，佢就係真善美同埋誠，呢個係佢哋個價值同埋佢內心佢想做嘅嘢。你哋個校訓就係你個能力去點去做，我覺得係好緊要。你點樣去做同埋你內心係點諗，呢樣好重要。剛才我都問歐修女，有百分之幾是我們天主教徒，她都說不是很多，
但我覺得你值得去參考任何你自己的價值。你不一定天主教徒，但是最重要我相信天主教是一個很普及的價值，是愛別人。最重要愛別人好像愛自己。咁有人指你唔一定話我相信神，我愛神。呢樣嘢最緊要，你就要愛你身邊嘅人。所以我覺得喺一個天主教學校，起碼你覺得乜嘢係好重要？佢個核心嘅價值。講到核心價值之後，你點去做人啊？佢講到點解有智慧？最緊有智慧嗰陣時咩？你知道乜嘢叫啱，咩叫錯？依、這個就係你自己個核心價值。佢都會教到你去到智慧，你有做義，你有勇，有智。但你開始用你啲勇、你個智、你個諗法，你一定要擺啱自己個方向。譬如你有價值嘅同學係唔啱嘅，你有咩正向教育？都是沒用的。我們明白正向教育最重要，很多謝你學校參加我們城市大學，我們和富基金去支持，就給信心你，信心你可以做好你自己將來的發展。但是更加重要這個正向教育就是講你怎麼做的，所以不是只是教你的思維你去勇，但我知你知道你去勇，你是去撞人有用啊，你走去或者做些事情不是很啱，好多人很勇的，但是你啱不啱？所以勇后面最重要是你的核心价值。所以我要很多谢学校给整个我相信保协会是想住你要有价值，就是你要有能量，這個價值的能量要平衡，只是有能量沒有價值。我經常都說一件事的，世上有些最可以說大騙子，他們是很有能量的，但是他沒有價值的。那怎樣？所以同學很重要。我在人生裡面有幾件事我想過，什麼很重要？我記得我小時間，你知道我們父母就對我們比較嚴肅一點，我都希望你們考慮一下有件事。同學，現在我發覺不是說你們沒有禮貌，或者你是有禮貌，但我覺得很多朋友跟我說好像現在的人沒有那麼有禮貌，因為很多人忘記了唔該、多謝、對唔住，係咪真係呢啲事好難講？或者我哋唔需要講？我唔知道。但係心出嚟又指，我哋係啱唔曬，同埋我哋應該對別人咧，就應該有禮貌，應該有尊重。所以同學記得，或者你日日講，但係你心一講出嚟，唔該。多謝，我覺得這些東西呢，我們在學校不要忘記，因為剛才也說了，修女說了，我都去了外國讀書，有一件事你們學生弱，你們會去新環境，你們要畢業之後，你要面對的將來，但是最重要你出到去，我覺得出到去就是人之人的關係。出到去有陣時面對很多困難，但我覺得困難，因為我去到地方有人關心我，肯定我父母啦。但係嗰年代都幾難噶，因為我哋唔係咁方便溝通。我記得仲係寫緊信啊，同埋咩有陣時打電話，好耐先打一次，因為好貴。就係你會覺得人之人嘅關愛係好重要。你都記得，你希望人關心你，但你要關心別人，咁先係個社會，咁先個社會會發展。
所以同學記得，你出到去，你需要人去關心，但你都要學會去關心。即係好似我有講法，唔知啱唔啱啦嚇。我後生嘅時間咧，我哋成講廿四孝。我哋做我嗰代，成日都話我哋好孝順嘅。好似而家呢個社會都係廿四孝，但係大部分時候咧，就是、家長對同學個廿四孝。同學唔好忘記，啲家長真係好錫，希望你出到嚟，記得要孝順。呢一方面咧係雙向嘅。咁所以我希望喺呢度同你分享我自己喺個生命上，呢個係我家，我喺香港出世。我真係希望呢個家開心啲，同埋每一個人咧都可以做到佢嘅本分，可以做到佢更加有意義對佢自己，更加有意義對佢社會。但係要做呢一方面，每一個同學，頭先我繼續講一次，需要有能力，同埋需要有品德。呢一方面，我覺得呢間學校一定希望做得到，同埋我好開心今日睇到。首先我嚟到校監，我都好哇，聽我個勉勵，啲同學喺上面，你就勉勵緊，我覺得好好啊，你哋勉得好，你哋每一個人都係俾我一個新嘅經驗，人生有呢個經驗，每一個人都可以影響第二個同學，你一定影響到我。都好多謝今日俾個機會我嚟同大家分享下，好多謝每一個家長，你哋影響你哋下一代，影響住香港係好重要。你哋點樣去做人，你哋啲學生會學到。我哋正能量或者校長諗法有少少唔同，喺我做呢個個案，成個正能量去推動咧，係最緊要係感染啲老師。不是只是感染的學生，因為有個好的老師就一定會有個好的學生，所以多謝曬老師，多謝家長為培養下一代。有些人問我，你知唔知青人點樣諗？我話某個程度，青人點樣諗係我哋培養出嚟嘅，喺我哋基礎上佢哋發展。我哋唔好成日都批評，一句唔啱。我要想想我要做到哪一步，我要做成什麼。這件事我覺得很重要，在學校每個老師也好，每個家長也好，真的我的年代也好，我相信有人知道，你知不知道為什麼青年人是這樣？我說因為我有份做成。那很多謝大家給我機會跟我分享我的心聲，都很開心，好血你做到好多好嘅學校，為香港奠定一個好嘅將來。咁所以特別我今日嚟到，因為我係贊同阿寶血嗰個理念，同埋你哋服務社會，所以我係俾機會同你分享下我對香港我家係幾重要。多謝大家。请可怡宝血小学校长黄德才校长到台上陪同李博士进行授勤仪式。首先请六字班班主任冯思敏老师带领六字班同学上台领牌。胡乐轩、庄晓琳、何佩如、陈思云、冯雨晴、何海条、吴希日、黄圈荣、陈子玲、谭浩峰、梁浩天。
陳啟樂、温兆亨、何康瑜、梁添樂、袁樂怡、陳子謙、鍾文安、黃景謙、陳海奕。郭心怡、蔣君怡、黃兆俊、朱家豪、祝啟麟、姚詠蘭、李可奕、劉婉瑩。
庄汉阳、冯一俊、冯伟乔、洪宗健、邓朗希、黄孝贤、朱俊宇。郭浩文、张振聪、钟成康、姚浩林、林燕如、周家宝、黄子莹。
博士撥勇出席誓詞典禮，現在有請黃校長致送紀念品俾李博士。
兼陳子寧，體育科第一名有兩位，陳啟樂、蔣君賢；電腦科第一名鍾啟良，普通話科第一名陳子謙。
到台下就坐。接住落嚟係頒發勇闖高峰獎勵計劃傑出金獎，有請校友校董謝詠文女士上台為我哋頒發呢個獎項，有請謝女士。獲得勇闖高峰獎勵計劃傑出金獎嘅同學有陳海瑩、陳啟樂、陳思雲、陳子謙、陳子玲。Thank you.
接住是班法服務獎，這個獎除了有獎狀之外，亦都有由校友會送贈禮券獎勵服務的同學。有請替代校友會主席周傑森女士上台為我們頒發這個獎項，有請周女士。獲得服務獎的同學有陸志、陳啟樂、何佩瑜、李海瑩。Never give up.
The exam is coming. Don't forget to do your revision after school. Stand up. Goodbye and thank you, Miss Chen. Oh my God, Jess! What's wrong with her? Sorry, we finally got a chance to join the school music contest. I am mad. Ian, I have a good news for you. Guess what? We finally got a chance to join the school music contest. What? Who is gonna join this music contest before the exam? Stop joking. I only got 30 marks in my math exam before. If I really join this competition, I think Mom will be at war with me. Tap, tap, wake up. We are going to join the inter-school music contest. Don't disturb me, please. I didn't sleep last night because I have to take care of my two little brothers. Please let me sleep for a while. Tad, I'm not joking. Venus, I have a good news to tell you. We can join the inter-school music contest. Oh my God, is that true? Yeah, of course. Hey, are you kidding? How can she play the piano with her hands like this? Don't you remember last time in the hall? Thank you for reminding. How can I join it? You see, my fingers are broken already. I can't do anything. Just join it without me. Leave me alone. Venus, don't go. Can you guys be brave for once? This will be the last time for us to perform on the school stage before our graduation. We all love music so much. I won't give up so easily. Venus is playing the piano in a music room. Minnie is walking outside. She is attracted by the team song. Who is playing our team song? Venus and his tricks, and no one else knows how to play it. It's you, Venus. Your hand is hurt. How come you can play the piano? Actually, I didn't hurt my fingers. I pretend it was hurt because of what? Oh, Venus, don't you forget that you represented our class last time and played the piano horribly. So, you better not to play the piano again. Please, don't play the piano again. Oh, I know you are doing this silly thing just because of their words. I practiced so hard, but I played horribly on that day. I can't. Don't be like that. You can do it. Let me practice with you during recess in the coming week. Practice makes perfect. I'm sure you can play well after practicing. Week later. Yes, it's possible. You can do it. Here's a medal for you. I made it last night. We're not sure whether we can get a prize in your music contest or not. However, you have already got a medal in my heart. So, may I invite you again to join the school music contest together? Yes, I'll try it. Venus' problem has been solved. Now, Minnie's other teammate, Ted, encounters another problem in his life. What happened to him? Ted's mom and dad need to work for more than 12 hours a day. Ted's younger brother, Ryan, is selfish and irresponsible. Ted's youngest brother, Luke, is innocent, silly, and naughty. Recently, Ted is busy doing housework and taking care of his two little brothers. Fortunately, Minnie knows what happened to Ted. She has an idea to help solve Ted's problem. Stop dancing! Stop! Can't we speak to Claire? You are my younger brother! Claire, it is Claire and no other child and never has to do housework!
you. Let me make some sandwiches for tea time. Yeah! Walk on Gangnam Style. Ask my aunt to join the music contest with them. My aunt is to study in a
Superman will school later. How will he have time to join this useless competition? Oh, excuse me, Did you say that you still need to go back home and finish your homework? See you at school tomorrow. Okay, bye. See you at school tomorrow. Hey, Ian, go and start studying your dictation now. I have finished studying my dictation. How about the quiz, the test, the exam? Have you finished studying for them all? Go and start doing your revision now. Hey-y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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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y. Shall I join it? Mimi, Venus, and Ted are walking happily in the music room. They hear Ian is playing the drum inside. Great, Ian, you play the drum very well. Actually, we need to hand in the application form today, but we still need your signature. I really want to join you, but... Do you have any difficulties or obstacles that hinder your decision? We can help you. How do you know? Are you worried about your school results? Your mom said your results were poor before. As you know the reason, joining you guys is impossible. Possible! You have to remember nothing is impossible. Only if you are willing to try. We can help you. You can help me. I can help you Chinese. I can teach you English. Don't forget me. I'm good at math and I can teach you. Really? Of course! On the way to the English school music contest, there's a car crash. Ted's right foot is hurt. Ladies and gentlemen, since the last team didn't show up, this is the end of today's music contest. Let's invite our head judge. Wait! Please give us a chance to try as we have practiced it for a long time already. We have overcome a lot of difficulties in this contest. Please! Okay. However, I'm sorry to tell you that your team is disqualified. Your song is great, your dance is amazing, but we have to follow the rules. I'm sorry, it's all my fault. I am now to announce that the winner today is Cheering Team. However, our sponsor, Mr. Michael Chan, the headmaster of International Music School, appreciate your team performance very much. He decided to grant you guys a scholarship to further your study in his school. Nothing is impossible! Good job, guys! Look, Ian, it's your mom! Ian! Wow! Thanks for letting me to join this competition and make my dream come true! Goodbye! I should have appreciated your talent and dedication. I would like you to develop your music talent. Give me a hug, son. Also, I think you should thank Minnie for carrying us. Without your help and encouragement, we can't be here. Thank you very much. Yes, you're right, Ted. Thanks Minnie for letting us understand how to achieve our dream. Actually, we should also thank ourselves. Just remember, things don't go smoothly in life. Just keep being positive and nothing will be impossible. God always prepares the best for us. We are going to graduate, but I hope you will never forget nothing is impossible. We can do it! Possible! Don't be just a bird, don't even a bird.
哥哥，你又喺度做咩啊？吓，我咪跳翻拍舞祝贺何兴哥姐毕业咯。哎呀，不如都系由我哋学校嘅高年级舞蹈组同学嚟表演啦，佢哋会为大家带嚟一富有动感嘅舞蹈。美丽的葡萄园，微风吹过，葡萄飘香。美丽姑娘喺葡萄架下发咗个有趣嘅梦，佢哋互相追逐，个笑声充满晒成个葡萄园。呢出舞蹈，中文获本届学校舞蹈之中国舞高年级甲级奖添啊！事不宜迟，现在请大家以热烈嘅掌声欢迎高年级舞蹈组同学嘅演出啦！Thank you.
下一個表演節目都係好講求合作性嘅咩？跟住落嚟為我哋表演嘅係英文習俗嘅同學，佢哋會為我哋朗誦一首叫做 Dragons Are Back 嘅詩歌。我知道有好多關於龍嘅傳說，究竟龍有冇喺個世界上存在呢？如果龍真係存在，佢哋又會點樣嘅呢？ 會唔會有食人嘅惡骨、鋒利嘅爪同埋粗壯嘅尾巴？巨龍回歸，究竟世界會變成點呢？詩中就係講述一群巨龍回歸，但地發生巨變嘅情況，萬物瘡痍，人心惶惶。至於詳細嘅情況，就請大家細心聆聽詩歌內容啦。 当天，心想渴了，这泪给我的。
感謝你對我哋6年嘅栽培，為我哋遮風擋雨，令我哋度過咗一個既充實又難忘嘅小學生活。喺母校嘅悉心安排下，令我哋嘅校園生活留下咗難忘嘅回憶，充滿創意嘅課堂活動，以及引領我哋靠近天主嘅宗教禮儀，提升我哋個人潛能嘅活動小組，更有形形色色嘅對外參觀同埋比賽，令我哋大開眼界。親愛嘅母校，呢、這個簡單而意義深遠嘅畢業典禮，亦都係你送俾我哋嘅禮物，真係衷心多謝你啊！雖然我哋即將離開母校，踏上中學嘅新生活，但係我哋永遠唔會忘記校訓。知、義、勇、節嘅精神，亦都會牢牢記住學校以我為榮，我以學校為榮。Dear teachers, it's my great honor to stand here representing all of our PC schoolmates to make this thank you speech to you, our teachers. Thank you for teaching us different knowledge, skills, attitudes, and values in the past 6 years. Thank you for always showing us the right direction and path to walk on. There have been times when we were lost and didn't do that well. You have worked upon us to overcome our weaknesses. We've been able to uplift ourselves because of your love, care, guidance, and support. Teachers, you taught us discipline. You taught us dignity. You taught us to be persistent and to chase our dreams.You guided us like our parents and supported us like our friends. You hold such a special place in our hearts. We're going to miss you forever. We promise we will never let you down. Once again, thank you for all your efforts and dedication. Thank you for being our teachers.
友情是舒解压力的良药，高兴时友情是一位小精灵，在你我之间搭建一座温馨的桥梁。同学们之间无话不谈，形影不离，同学总是在我需要的时候给我安慰，给我鼓励，给我帮助，让我感受到同学之间互勉互助的温暖。多谢你们的支持和友爱。再见了，亲爱的同学，在这一段永恒快乐的回忆会永存我心，伴随着我长大。最后祝愿我们信靠天主的信念，带着同窗之间的友爱，迎接宽广的蓝天，迈出矫健的步伐，跨出灿烂而光明的人生道路。校长陪同各位嘉宾退场。